在这儿停车，吃口面包，喝口水。现在早晨5点45分。昨天晚上因为跟熊近距离接触啊，所以啊，几乎一个夜没合眼。刚刚去了著名的孟兆国事件的那座山根底下，阴森森的感觉，非常的恐怖啊！给我的感觉就是非常的不好，可以说是第六感吧。总之就感觉很恐惧，因为这条水泥路走到头啊，也没有水泥路了，变成砂石路了，就到了山的底下，山根底下。这座山呢，登到山顶就是中国 UFO 10大悬案孟兆国事件的那个山顶。当时孟兆国就是在那个山顶上看到了 UFO， 而且他还跟女外星人近距离接触了好几回。那座山在黑龙江叫凤凰山，在吉林省这边叫老白山，真的是充满了神秘感。在我看来啊，它不是神秘，它是恐怖。这个深山老林里面，真的是原始森林里面，尤其是我一个人来到这个原始森林里面，有些事情真的是你不敢做的，一个人也做不了。如果是组团来的话，人比较多的话，这座山还是可以往上登的。但是我一个人，就是按照我的体力状况啊，这座山至少要3个小时才能登到顶。因为我们这边属于南坡，就是吉林这侧属于南坡，黑龙江那边属于北坡。在我们南坡登是非常陡峭的，需要很长时间。而在黑龙江那侧的北坡是比较缓的，很快就能上去。尤其这种下雨的天气啊，我更加不可能去登山，因为登山充满了未知。如果你一旦滑倒、摔倒，或者是碰到野生动物啊，都充满了危险。这毕竟是原始森林，不像大家想象的那种平常的公园那样，在原始森林里面，危机四伏，随处可见，到处都是危机。这次来原始森林里面探险，真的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啊！虽然跟我想象的完全不一样，但是啊，行动的力量真的很大。任何事情只要你行动，你去付诸行动，才能从中学到知识，才能在里面体会到一些东西。你不去实践，你永远体会不到，永远学不到。有很多东西啊，在这里面你不实践，永远体会不到，你永远都学不到的。所以这次原始森林之行，真的我觉得是很有意义的，起码让我对原始森林有了一个敬畏之心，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，跟你想象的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以后如果说再进入原始森林，或者是有机会啊，
到原始森林里面去，我有经验就比之前没有经验要进步了很多，而且我对原始森林有一个全新的认识，理论跟实际完全不一样。所以任何事情都是这样，理论是你学到的，但是实践又是另一码事儿。俗话说实践出真知，真的是这样，实践比理论那完全没有可比性。任何事情啊，你就是不去学理论，你只实践，这个都比学理论要强得多得多。咱们老祖宗留给咱们很多的成语，很多的谚语，这都是一代一代传下来的经验。所以以后我要更加的去重视老祖宗传下来的一些成语啊、谚语啊这些经验，我觉得是非常有道理的，能让你少走很多的弯路。这次的原始森林之行啊，不仅让我对原始森林有了全新的认识和一个体验，而且通过原始森林之行，让我在其他方面也有了一个全新的认识，包括对我自己和对咱们祖先留下来的很多的经验、很多的知识。好多东西都是这样，一理通百理明的，其实都差不多，就是举一反三吧。很多人说我到原始森林里边来是瞎折腾，好好的日子不过，在家里边躺着多舒服，在家里面待着多舒服，为什么要非得去原始森林里面折腾呢？我觉得不虚此行。任何事情你去做了，你去折腾了，你在里面都会受益的，都会学到很多知识，得到很多经验，都不是做无用功。所以人活着呀，就是要折腾。你不折腾，你永远没有进步，永远没有提升。通过做各种各样的事情啊，你会学习到很多知识、经验，而且你能举一反三。这样也是对咱们人生的历练，也是对自我的提升。在今后的人生道路中啊，很多的经验都会帮上你大忙的。趁着咱们年轻，咱们还有能力、有力气，能折腾，尽量去折腾吧。当然，在折腾的时候，一定要去尽量的保护自己的安全。我本次原始森林之行就遇到了一些危险，也确实是很惊心动魄的。尤其在夜晚啊，在原始森林里面，真的非常非常的恐惧啊。它跟咱们平常在家里面、在城市里面是完全不一样的。你很孤独、很无助，尤其是像我一个人在原始森林里面，真的那种特别的孤独无助的感觉，感觉人就是一个非常渺小的动物。你在原始森林里面跟其他的动物比，你跟它搏斗，你根本打不过，所有的弱点都在你身上。动物晚上是能看到的，你看不到，你打你也打不过它，你体力上你也比不过它，36计走为上，但是你跑你也跑不过它。所以到原始森林里面，你跟动物比什么你都比不过它。你说人智商高，人智商再高也没有用，你打不过动物的。有的时候就算给你武器啊，给你棒球棒子啊，给你工兵铲，你都打不过它的。那个东西在他面前不值一提的。
很多时候人类都是自以为是啊，觉得自己很强大很厉害。换个角度看呢，人类啊还没有一些动物强大，人类做的很多事情啊也全都是自以为是。所以到原始森林里面走这么一趟，给我很多的感悟，也给我人生很大的帮助，也算是积累了好多的经验。我觉得还是不虚此行的。